人说啊，想问咱一问题，你们俩是七队的啊，当初是怎么来的七队？那九良不用说，你说说你是怎么来的七队吧。我当时我在二队，然后我们队长是李和东，然后通过东歇期的转会，然后就转会到了七队嘛。那我说当时是九七给我打的电话是吧？对啊，等于他是那会儿是第二创建七队的第二年第三年才来。人家秦霄贤是因为七队刚建队的时候那个名单里原来秦霄贤应该是八队的，他跟孙九芳俩人，然后我跟那个张云雷就说，我说要不要把他们那个你们队都是不出差的，我们队需要有出差的，这俩人都能出差，我说能不能给我，那会儿就调到我们队了。没别的了，那炳哥您说说你们队。您是怎么来的五队炳哥？这个五队最开始建立的时候就跟你当时建立七队是一样的。对啊，然后这个五队刚建队我就在。我们是队员，对，都在，像这个九西，九南，还有九海，然后还有老晋，啊，还有这个小孟，阔阳，啊，这都是属于是当时我们五队的骨干力量。这个后来就大家伙玩的都很好，这个大家伙很甜蜜。前三场后四场嘛，啊，对，就是对。一天密之后，这个因为我们太好了，所以说就给我们队伍就拆开了，小孟就建立七队去了，是吧？这个后来就是到他们这番，是他们在三队，对，我们打三队过的啊。他们在三队那是就基本上他们这几个怎么在一场的都是咨询过我啊，小时候是吧？我们俩人都是炳哥看着长大的。后来就当时说的是这个，想问问他们俩来不来，来不来五队，然后俩人还挺高兴，就一换就来了。你说六队吧，六队好啊，好啊，六队好不了，六队不得了，六队伙食好啊，你看看一个个的胖子，胖，还真是他们六队，六队胖子最多，都是胖，我们总结一下吧。你看看六队啊，我胖就是老狼、高九成啊、高九成、李九江、张小白、李九重，彪子也六队呢，彪哥，然后还有那个叫张博帅，樊小棠不是胖子，樊小棠不是胖子，准给剪了呢，我还想提你是不是？哎呦，就是六队伙食好，动不动我们就聚餐吃饭嘛。嗯，我觉得每个队都有一个特点。你说，我比方说我们队吧啊，是胖子队，我们队体型上算一个，对，我们队整体胖嘛，八个整体重量占优势，对，你们网红队，流量队，对，流量队，哎，对，还白鸽队呢，还，你出去，哥，你们队呢？全都队，人最多的队。哎，我们队人海战术队，咱队还真没太那人海比较没有特别说最会卖衣服，卖好几年了，打建队初期就卖，哎呀，一直卖。商人队，时尚队行吗？时尚队，时尚吗？时尚队，因为队长比较潮流 ，fashion。我们就是比较保守，哎，真是那样。一队我觉得是基本功队。传统队，这样那是传统。保守也是优点，也是缺点吧，反正。不，现在来看全是优点，保守就对了。啊，那个我们私底下其实开会的时候，经常就拿一队举例子。嗯。实话实说，尤其是在这个封箱的时候，咱不能说没有什么这个别出心裁的新节目，但人家相声上面都是别出心裁的节目。咱净在这个边边拉拉的那个都不一定界定成是相声。我印象最深的一次就是一队的这个封箱节目啊，最深的也是八扇屏那回，对，最好的方言版的八扇屏八番真的很好。除了相声我们别的不会干，
这个并不是拿这个你值得骄傲，其实应该会一些这些东西，我们就是太保守了，这现在是我们的缺点。还有一点就是什么呀，孩子们小孩们也跟着学习这些个，就是这种思想。他那意思就是每个队的这个队长什么样的，底下的孩子什么样。其实我就想说，你看六队吧，轮那队，原来在我们队的时候，咱一块碰见的时候，什么九南啊、九海啊，其实那活不像现在这样，现在全走去了，是这意思吗？不是，对对对，因为他们、哎、他们看你，对他们看的多呀，每天潜移默化都在一起，有好多人受到了是吧？受到了我演出的风格的影响。其实九溪就得算一个，我真不是哥，只是我们都出自东北。因为什么呢？因为首先可能我接触，像说咱们都喜欢东北话。我记得咱们有一次在天桥，我还侧面来说过，你还问我呢，呀，九溪你也喜欢二人转啊？我还说我平时特别喜欢小曲小调。你俩出去单开一房单唱二人转，小曲小调啥的。然后咱们就聊这事儿，后来我就发现，因为可能本身这个气质或者说的这方面接触的多，有些东西比较雷同，所以我在上活和刚开始接触业务的时候，我发誓我从来没看过民活，不是因为看完之后会更像，啊，这他说这倒对，他说这倒对，就比方说我刚开始学的时候，我看岳哥的活，我老潜移默化的学他的东西。后来我就真的不敢看他的活了，就不敢看了。我一看就一看，对演出的时候脑子自然就弹出这个了，就尽量避免。那会儿跟五队时候，还孟哥前五场的时候吧，孟哥那会儿在台上那种演的特别大的状态，就是台上我也不自觉的，就自己使那相，使完之后自己跟台上都动了，好像孟鹤堂啊。大牛啊，对，那阵我评论孟鹤堂就是面瘫的相声演员，台上这演出这表情定格。调皮起脸，这一场下来真是调皮，眼睛疼，有过一阵儿，下来一阵儿哈。搭档站边上都憋不住，都得想乐。我就怕孟哥在台上使相声那皮裂开了。我这看孟哥那活，玲珑活。架着一只鹰，什么鹰啊？苍鹰是有这个，我乐得不行了。苍鹰你那会儿我就有这自信，我就觉得这能逼下来。我这相声这鼓掌那个能叫，我这一个表情一直不动，肯定大家伙能给我掌声。是这不动不动不动，哎，就能出包袱。我有这自信，因为找着这点，这就是咱们我就是跟你们理论完全不一样，跟我理论也完全不一样。不就那会儿吗？我现在我就收了，一种有点松弛的。小时候我们接触到的这个理念就是，这个相好不能老使，就是你再好的这个表情啊，你也不能老用，不值钱了，没法放电台里。你看电台很少放我，他不知道观众为什么笑，没出包袱呢。来，做个小游戏怎么样？这游戏特别有意思啊！这所有人说一件你认为其他人没有做过的事情，就是怎么玩呢？伸出五个手指，比如说我说我蹦过极，都蹦过，有没蹦过的，有蹦过没蹦过的，扣下一个，谁这五个手指没了，谁就输了。开始吧，比如谁要输了就得一下干一杯，好不好？来，我先说一个。好。我吃过狗粮，你们没吃过吧？我吃过，我也吃过，我也吃过，对，不简单。我也吃过，我尝了一回。这会儿在大院不都尝过狗粮吗？咱们德云社怎么都吃过狗粮？好奇吗？扣一手指头。我以为大家伙都不爱吃这东西呢，我没想到大家伙这么爱吃这东西，想象不到啊，想象不到。好，下一个。我过年的时候把自己家房子点了。我扣一个，别太豁得出去了。就是粉笔，黑板写的粉笔，你只要把这粉笔掏空了，里边灌上蜡，这个东西能着。哎呀，我觉得这个太神奇了，我就拿这个在我家屋里，这点一下，那点一下，那点一下，就把这房子点着了。然后我妈还不知道，我妈在外面做饭呢。一会儿人邻居来了，你家房子着了，一看都着了，赶紧救火。我也点过，我也点过，但是不是过年点的，不是过年点的，我也点过。那就这么着吧，您那个题目究竟算什么呢？我把自己家房子点着过，有过没有？对，那我有，那我有过，我没有，我扣一个。学校宿舍算吗？家，宿舍就是我家，还住那儿呢。
行了，那你这不成立了，你这得捡一个。我这不捡了一个了吗？那我说一个吧，我给师傅开过车。那我也给师傅开过车呀。你我也扣啊，我拉过顺风车。真的？真的。哟呵，可了不得！顺风车我没开过，我没开过，我扣一个，你开过吗？我开过。你迫于什么生活压力去开的顺风车呀？就实在是在家太没事干了。我拿牙咬过易拉罐，我也咬过，我咬开了，这确实我咬过，我不就把盖咬开了吗？兄弟，自打你会，我也会了。你们谁行啊？不是把盖儿，但是就是咬呲出来了，咬呲出来过，都咬出来，不是咬呲开，皱起来了整个。我跟你说，我咬这，你说为什么？就因为你。我看完你咬那个，我说这个难吗？完我回家之后就自己挺简单的，一试就开了，对吧？我自己咬了一圈，我也一样啊。我说一个啊，去医院体检抽血，给我抽哭了。我小时候打针也太咬了，这个他够数了，成年以后，他也够数了，我也哭，你也哭，我也哭。那你得干一杯了吧？你没了是吧？这个别你别对别糊弄我啊！哎呦，喝完了，好，好。哦，对，上个环节还没结束，对，再玩一轮，再来吧，再来吧，来。我参加过美术的全国联考。哟，这哥哥，这必须我得来一个。我没有了，我没有了，我也没参加过呀，这个。那你不用来了呀。自考的时候确实考过这画画。没上过清华大学。我没上过清华大学，我上的是清华大学美术学院自考。好，栾哥，您考那年那会儿还没归清华，好像。哎，归了，这个归了，归了，归了，这都几个了？都几个了？我一个了，我一个。我没有。干嘛呢？您这个？哥，您这是反德彪呢？您这个？我这大拇哥这儿太累了，我拿它歇会儿成不成？还真硬气。大拇哥今天也没少跳水，大拇哥今天跳水了。我说一个啊，在一个特别繁华的十字路口，就相当于就是像北京的王府井啊，前门大街的十字路口，然后我掉到那个马葫芦盖里了。马葫芦盖的，就是那个啊，一个井盖，我掉里边去了。当时众目睽睽，我跟哥们儿逛街。结果那井盖一踩一下翻着我就掉下去了，完我哥们一回头人没了，然后我一看我在里边笑的都不行了，完人围一圈。那今儿玩这跳水您不应该害怕呀？最巧妙的是啊，那个盖翻进去了吧，我一腿下去了，要拔那腿就给我卡那儿了，那葫芦盖就给我卡那儿，出都出不来，然后就他笑的都岔气了，完别人过来救我。那你朋友没救你？我朋友都笑得不行，笑岔气了，觉得太可乐了，一个人这么多人那么繁华的地方，他掉到那个井盖里去了。就这个事儿，完我觉得估计你们可能没有发生过。那我们扣了，我可以扣了，这我扣了，扣了就扣完了。我差点啊憋死在延安高架上。什么叫憋死呀？闹肚子憋死呀，就差点没憋死在那儿。你要说延安高架，我是没上去过，我没去，还必须得延安高架。您就说在高速上，对，有没有过那什么，非得延安高架？行，我说一个，行吧，就过去了，你赶紧说了。我陪过床，你们陪过吗？哎，我扣一个就完了，好吧。我在类似于三里屯这种繁华程度的街道上，让人扒裤子扒得一丝不挂，一丝不挂。对。这人叫杨九郎啊，我们那会儿小时候老逗啊，因为那会儿岁数都小，走三里屯那儿有一喷泉广场，你们可以看看。怎么你光屁股跑到广场玩去了？我是穿着裤子去的，多新鲜！我在喷泉那儿玩了一会儿，他后边扑的一下，我就改光屁股了，底下喷泉还滋着水，就是这种，我估计你们都没有遭遇过，因为确实太丢人了。这我没有过，我够了，我够了，我喝一个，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啊。这就比正常举行。哎，行了吧，结束了。啊，吃的开心吗？开心，特别。谢谢各位，谢谢各位老板，您的来。